媳妇儿，你孩子恁大了，你也不说找个班上。恁孩子空大了，为啥你不出去找个班上？我都60了，你叫我去上班，你咋不叫你奶奶去？我都80了，你叫我干这的，这苦头太大了。好歹给我找个挺兄弟来的，这活太熬夜，我干不了。这活能干吧？既不熬夜也不累。 80岁老婆干保安，这合适不合适？天气还这么热。 那咋了？你连这点活都干不成？但凡你年轻的时候努力，俺也不用受这大罪。哎，白登，俺妈说的，活还是俺妈叫我给你找的。好了，奶奶，不气你了，我给你买个金白绫。你看你一直在这磕，得多难受。你试试这个，这里边发酵的冬虫夏草菌粉，你用正合适。好，萌萌真懂事，叫你妈给我爬过来。看看你这个样子，花江南苗，母江南枣。当初你进俺家门的时候，我都不愿意，你还敢叫我干这个保安？呀，那个不是我要的。嘿，你干不了，我不干。嘿，你干，我干不了了，干了，公平起见，恁俩都干。那你干啥？我有点头晕，得去住个院。好了，来，不回家。